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分享水龙头断丝怎么处理，该用的工具都尝试了，最终还是用锯片才搞定。下面我就带大家一起看看。先尝试用扳手看能不能拆下来，感觉不行，就先给客户讲清楚，告诉他最坏的结果就是砸墙修复。不过我没打算砸墙，最终我还是预估了我的判断。瞅着这样，难搞我。我们先用断丝取出器尝试一下能不能拆下来，似乎不行。再用各位大神讲的方法尝试一遍，还是不行。看样子只能用传统的锯片锯了，只有这个方法才是最有效的。反正我是百试不爽，只是花的时间要久一点。先用锯片锯2个凹槽，边锯边敲。已经敲出了一个小缺口，感觉离成功不远了。敲下来后，我们安上新的混水阀，开水检查一下，没有漏水就可以了。感谢大家观看，想了解更多维修方法，欢迎关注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